檬玩具，欢迎收看柠檬玩具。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遥控变形波力，我们一起来打开来看看吧。不要站着。之后呢，有一个指挥棒，还有手电筒，还有电锯，还有电钻，还有一个遥控器，还有一个波力机器人。这个4个配件可以放在波力的手上哦。我们把波力4连拍，把它变成车吧。好，我们完成功！耶，我煮好了，我要在地上玩。这边是音乐的，然后这边是那个闪灯的，然后这边是它叫玩玩。这是左转，这个是右转，这个是前进的，然后这个是后退的。这边上面的按钮也会唱歌哦。好，我们来玩吧。波力要出动了。跑在我脚上面了，它的灯亮了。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变形遥控波力，好玩吗？那喜欢的话可以去找找看哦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